喂，过年好啊，夏林希。过年好啊，张振涵。你下楼，我在你家楼下等你。你别骗我了，你还在我家楼下。不信你下来看看啊。Hello。当当当当当。你怎么来了？你就不怕我妈知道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妈可是……别演了，陈玉川都告诉我了。她告诉你什么？他说你一个人孤苦伶仃的在家里过年，还说你不让他告诉我。不过他知道女孩的心都是反的，所以这家伙。如果以后还有这样的机会，不要浪费，一定要让我陪你，好吗？你现在就在陪着我呀？还想玩吗？噔噔噔。凭着彼此简单的勇敢，拆开生活的每题答案，苦与乐一起品尝，学不会太聪明的计算，不如相信心跳的回响，相信你想着我的呐喊，相信你依然对我并肩仰望。来，拍个自拍吧。来，拿着。啊。拍照。好了，3、2、1。哇，看一眼。噔噔噔噔，吃饺子，妈包的，来吧。但是我舅给我做了一大堆好吃的，我吃了一晚上了。那就可惜了，我还在里面包了戒指呢。戒指啊？真的假的？那我就必须好好尝一尝啊。没有。没有。还是没有。还是没有。别找了，骗你呢。你又骗我。那说一句不骗你的，明年的春节我也想跟你一起过，以后的春节我们都争取一起过。你笑什么？我觉得我们现在这样就很像新婚夫妇。能娶到你这么贤惠的妻子，为夫真是三生有幸啊！哎呦，谢谢老公的夸奖。